后面的部分的话，我们就是要想要把这13个档案哦，再把它恢复，因为目前的状态是打开哈、哦，乙班的话里面就只有一个乙班，哦，然后它的，所以你会发现哦，它的那个工作簿的名称，跟它里面的工作表名称是一样的。那所以我希望怎么样？可以把什么，把其他的工作表通通帮我汇整，也就是汇整在同一个里面的话，那该怎么做？那其实说真的，这个地方哦，蛮有点挑战性的，因为那个坊间的书籍啊，即便有讲到，但是程式也写得非常冗长，而且也不太好理解。所以后来我就想了一个方法哦，怎么样可以，快速的把13个档案合并在一起的程式，OK 哈、哦、啊，这个当然是自己想办法写出来的，所以待会的话有一定的复杂度哦。OK，那我大概先跟各位讲一下，因为这个程式实在有点复杂，所以我先 run 给各位看，然后细节部分的话，我们再慢慢分析好了哈、哦。那基本上我的逻辑是这样，第一个哈、哦，我会先把什么呢？这个地方哦，因为你如果合并的话，记得哦，一定不能合并在哪里呢？合并在就是你那个新的档案哦，合并的话一定会先产生一个新的档案，那个档案的名称也叫 OALL，O 哈。.xlsx，那放的话你不能再放到里面，为什么呢？因为基本上我们会用刚刚讲那个 dir，dir 意思说找里面的档案，对对对啊，如果你把你那个档案存在里面的话，那 dir 会把自己找自己，自己又找自己，自己又把它合并，所以还无限循环，所以记得哈、哦，假设你要产生那个 o 点那个xlsx 的话。那记得不要放在目录里面，好，那我大概演示一下啦，因为这个程式复杂度比较高一些，所以呢，我又把它放在第三个单元里面的，叫做这个合并活页簿哈，这个 sub。那首先的话呢，我们再来看一下程式的话，有些部分前面有讲过类似的。那首先的话呢，哈，这个程式的话，第一个哈，各位可以看到有一个变数叫 b。B 的话等于 true 啊，true 的话是我这边的这个主要是来决定说它是不是第一次被开启。如果第一次被开启的话，哈，那这个就是走这个地方，特别重要。第一次的话，B 等于 true 的时候有没有 true 嘛？所以 if B 如果它这个是 true 的话，那就走这边，走怎么？就是点 copy 有没有？Sheet 一点 copy，那底下的话呢，就是 Sheet 一点 copy。后面多一些东西，哎，有什么差别哦？这个是我想出来，因为刚刚有跟各位讲过嘛。如果点 copy 后面呢，假如没有加 after before 的话，它会怎么样？它应该会跳一个新的工作簿嘛，对哈、哦。那如果后面有 after 或 before 的话，那它就什么，放在同一个活页簿里面的。OK，哦，所以哈、哦。这个地方的话呢，主要哈、哦、就是用这个原理啦。哦，第一次的话怎么样？我就让它先开一个新的空白的活页簿，然后呢，第二次以后的话，就把后面开的这些那个什么呢，这个工作表都复制到那个新开的活页簿里面就好了，然后最后再把它存档起来。哎，大概是这样原理原则哦，所以哦，最大的关键就是善用 copy 的这个方法。后面没有加表示第一次开，后面有加表示说把之后的档案的那个活页簿通通放过来。那怎么做？我大概 run 一下，那原理原则知道 copy 的话应该就简单了哦。所以按 F8，我们来跑一下，B 等于 true 啦，所以第一次还是 true 哈、哦。那找的路径就是这个，就这个 space，这个 space 只是它了哈。哦然后呢，我们一样哈、哦，如果你不要 space 啊，假设你不要多一行的话，其实也可以怎么样，把这个干脆 space 改一下，你就干脆就少一个变数也可以啊。就是说，如果你少这个变数的话，那变成底下的这个 space 哦，通通都一样，要把它改哦。我干脆用一个，因为底下好像蛮多路径都叫 space 的。OK 哈、哦，就是这个目录。啊，记得哦，这个目录后面呢，我没有反斜线哦。哦，所以如果后面如果这边没有的话，记得这边一定要加。如果没有加这个的话，那会产生错误哈。那目录给他了，再来的话呢，帮我找找看这个目录里面有没有档案。
有没有那个 Excel 答案？哎，他回来有没有？应该有吧？哎，有丁班对不对哈？然后呢，再帮我里面逐一去找，哦，所以这个为 true 嘛哈，所以呢，接下来的话做什么？哎，帮我去把它开起来。所以开档的话，特别就要把丁班开起来的话，这个地方的话呢，你可以用到一个 Workbooks 的 Open 方法。这 Workbooks 就是那个工作簿哦，有没有？我们前面啊、工作表这 sheets 嘛。 那工作簿的话呢，叫做 workbook 哦 ，OK， 然后点 open， 把那个路径给它，就是在这个 C 列底下这个VBA 底下哈，那特别注意哦，后面因为没有那个根目录符号嘛，所以我这边多一个什么反斜线，有没有？没有这个一定会挂掉哦，然后后面就是那个档名，所以把丁班打开，有没有？这个时候丁班就打开了 ，OK， 好、哦，那接下来的话，因为第一次。 所以我会另外跳一个新的活跃簿给他，所以 if true 是不是第一次开启？是，所以我就开启哦。所以意思说把丁班怎么样？这个哦，直接开一个新的。那它这个叫活跃簿27啦，有没有？那里面只有放个丁班。好，那再来的话呢，哈，我就把这一个怎么样存档？存档名称的话呢，哈，叫全部或者叫 all 好了，反正这个名称自己取。 那特别注意哦，save的时候，save as的时候特别注意哦，记得哈、哦，是存在桌面上就好，你不要再多一个什么，刚刚讲了，你不要再多一个斜线 VBA， 如果你又把自己存进去的话，DIR又找到自己，这自己自己又找自己，然后变一直全部会，最后好像会发生很大的问题哈、哦。OK， 所以特别注意哦，这个地方呢，我就把它放在桌面上，取一个名称叫全部 ，OK 哈、哦，点 XLSX， 好，然后呢存档。 OK， 所以你会发现哦，它目前哦本来是活跃簿的7有没有，就变存档，啊里面只有一个丁班。OK 哈、哦，然后再来什么，把这个档，这个 close 的话特别注意哦，不是 close 全部哦，而是 close 哪一个 ，close 后面这个丁班。哦，所以你会发现哦，这个 file name 指的是丁班，把丁班关掉。OK 哈、哦，那如果特别注意哦，如果假设你这个 workbook 时哦，把这个 改成叫 Active Workbook 的话，那特别注意就变成关全部这个哦，那就不对了哦。OK 哈、哦，所以特别注意哦，目前的最上层是全部，那我要关的是丁班，所以把丁班关掉。OK， 关掉丁班，哎，后面丁班关掉了。所以哦，同样道理啦，以后如果你要开跟关那个 Excel 的档案，很简单嘛，就是 Workbook Open 的话呢，就是那个路径；关的话呢，就是把 Workbook 里面放哪一个 close 就 OK 了哈。再来的话，一个动作就是把 B 本来是 true 对不对？把它改成 false， 哎，为什么改成 false 呢？因为已经不是第一次开启了。意思是说哈，如果我之后还用点 copy 的话，那边一直跳很多档，不是我要的。我要的什么呢？再来就是什么呢？把 B 改成 false 哈，然后再 DIR 下一个，有没有？在这个是这个 DIR 刚刚讲过，下一个丙班，然后呢，因为呢。 它是不是空的？不是哦，所以把那个丙班打开，哎，这个时候丙班就被打开了。那我要把丙班里面的工作表复制过来，特别注意哦，这个动作哦，复制到这里来哦，那要怎么做？哎，就是下面要讲的。如果我要把丙班哦这个的工作表放过来的话，那接下来特别注意哦，因为它是第二次开启。 所以如果第二次开启的话，那因为 B 已经变成 false， 有点像一个开关啦、啊，有没有 ？True 就是一，就是可以过 ，false 啊不行，你就跑 else， 所以这个时候就跑 else， 有没有？然后呢，我们就怎么样了？特别注意哦，如果我现在哦要把什么，把丙班里面的这个哦 call 到这里来的话，请特别注意哦，程式就写这样就好了，哦，关键地方来了哦。 把这个哦 ，OK 哈，其实没什么，但是很重要，因为你不会的话哦，你就写不出来。把这个丙班的这个工作表复制到目前的活跃簿的这个位置，那程式就是记得哦，写成这样 ，sheet 1指的是什么？指的目前啊、哦，指的是目前的这个工作表。这工作表哦，特别重要，因为现在开是丙班哦，所以指的是丙班的 sheet 1哦。OK， copy 到哪里呢？ After， 那特别注意哦，哦
我们本来是哪个序词哦？现在的话要多一个哪个工作部？那目前的话你会发现，因为我们那个全部这个哈、哦、还在这里，有没有？啊，所以呢，你只要跟他讲说，哦，你帮我 call 到全部的这个名称，有没有？前面一定要用一个 workbooks 哦，哪个工作部全部的序词一的后面，就是把饼干放在这里啊、哦。 啊，记得哦，切换这个动，这个不能这样随便切过了。如果你切过来就错了啊、哦，应该一定是这个在上面，那个在下面。好，把它指进给各位看一下，跑这里，哦，帮我把那个丙班 call 到丁班的后面，有没有发现？就是这样而已的 ，OK 哈、哦。所以其实啊、哦，这个也是这个地方的关键点。如果你这个写得出来的话，哦，那后面其实蛮多都 OK 了，有没有？ 所以之前还有同学说，老师，那如果我一个活页簿里面不止一个工作表怎么办？不是也是一样吗？一直 call 嘛，只是说你那个开的时候要去检查一下你的序值是不是只有一个以上，或一个以上的话就序点 count 嘛，那你就判断一下序点 count， 如果序点 count 哦是大于一的话，那你就跑回一圈嘛，一个一个一样嘛，一个一个 call 过来，然后把它关掉，一个一个 call 过来把它关掉，那不就全部都合并在一起了？ OK， 只是说了哈，程式就是更复杂了。OK 哈，好，那我们如果已经 OK 了哦，有没有 call 过来了？那势必就是要把这个关掉，对，啊，这个怎么关掉？很简单嘛，刚刚不是一样，就是把那个档有没有？所以 workbook 后面加档名跟副档名点 close， 那个档案就关掉哦。所以以后了哈 ，workbook 有没有？我们今天要多学一个叫工作部件。 之前叫序词物件有没有？今天这个叫 workbook 实物件，就是工作部物件哦。它后面呢，你要开启它或关闭它，只要给它档名跟副档名就可以了。OK 哦，啊，特别注意哦，就是要再开启状态，你就会 close 它。所以 close， 那如果开启的话特别重要，开启一定要是完整的路径，除了档名副档名之外，还要它哪个磁碟机的哪一个目录里面。 这个都一定开档比较麻烦，关档的话比较简单。OK， 然后把它关掉。好，丙班就关了。丙班这里 OK， 关掉。好，然后再来的话 next 啊，反正就抓下一个。下一个的话呢，就变什么乙班，那一样嘛。因为这个部分的话 B 已经关闭了哈，所以就一定是跑这边了。所以再把什么，再把乙班的东西 call 过来 ，call 到它的后面了。所以其实后面的动作都一样，所以我基本上就不再。 把那个 call 过来 close 掉，然后下，其他的话就让它自己跑了。那如果你不想一直闪的话，你就加一个 application 点 screen updating 等于 false 就可以了。那最后的话呢，再加一个什么，把这个档案有没有全部点 xlsx 哦 close 后面记得哦，一定要加一个什么呢 save as change 哦。 记得哦，请你在后面一定要加一个 true， 或者加一个一也可以。因为我之前哦，我好像忘记加这个了，我好像就 close， 但 close 之后一打开发现，哎，奇怪，全部里面怎么好像只有一个还是空的吧？忘记。最大关键是什么？因为哈、哦，我忘了存档，所以啊，如果你没有加存档的话，它是不存档的，所以特别重要，这边一定要加一个 true， 这样就 OK 了哦。 啊，另外哦，刚刚有同学就有问到那个啦，其实像那个物件的使用哦，其实呢，一个物件呢、哦，到底有哪一些功能的话，全部都列在这里啦。只是说不是每一个功能我们都需要知道。那其实你会发现，它可以划分成两类啦，一类就是所谓的属性嘛，属性的话呢，基本上就是所谓的设定嘛，设定里面的值要放什么样的，就有点像开关也是啦，或者是放什么数字啊，另外的话就是一个方法，方法是做什么动作，关掉嘛哈，那这边的话就 true， 像刚刚那个 close 有一个什么方法 ，OK 哈，那这样我们就 OK 了，那把这个全部打开来看一下这个，哎有没有？那里面的话是不是就是我们要的？不过这个地方是没有排序啦，如果你要再排序的话，请你自己再排序一下哦。我们主要关键的地方是。 如何把这个资料夹里面的东西合并成一个档案？
OK， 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把它放在云端第三个单元里面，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OK， 好。